小可爱的宝贝们，今天我又来啦！今天拍的是掏鸟窝。其实这个鸟窝呢，是以前就掏下来了的。下来了！哎呀，哎呀！我说服了，这个杆子怎么这么重啊？我跟我想象完全不一样，我以为我一下就能够把它抬起来，结果好重啊！今天到四奶奶、郭奶奶这边过来取个景了啊。郭奶奶是在家的，然后呢，四奶奶她不在家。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，就是四奶奶要去做手术之类的啊，看一看吧啊。湖南的冬天，你看那个屋子后面那个柿子树嘛，以前是很多叶子嘛，现在就是光秃秃的了啊。这棵树呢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啊，竹子基本上常年都是这种绿绿的嘛。冬天的话，它更加多了一种比较萧瑟的感觉吧，就很荒凉。然后呢，原本不是那个池塘里面不是养满了水吗？现在的水都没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看，大家还有印象吗？可能没印象了啊，就是这一块。就这里，就当时我有在这里拍的时候，就扔那个石子，就是打那个水漂一样的。你看这里整个都干枯了啊！树上结的那个柚子没人吃，就到处掉在地上了，没人吃。可能那个柚子不是很好吃吧？要是很好吃的话，应该也不会没人吃。这边原本也是有水的。然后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就是姐姐的那个以前姐姐的一个取景啊。哎，怎么讲呢？姐姐那个取景可能。因为他们家的主人呢，这个老房子可能就以后再也不会住了嘛，他就把一些能够用得上的什么砖啊、瓦呀，开始慢慢的搬走了。所以呢，这边这个房子已经就是被打的已经不成样了。这边过来，你看这些全都是打碎的砖，就是他们要做那个房子嘛。我印象很深刻，我那个时候应该是刚过来拍的时候呢，就是姐姐在这里就突然说来月经了嘛，就是姐姐来月经了。当时有在这个院子里面拍过，然后我还记得我在这个后面也拍过，就这个后面四奶奶把那个门关上了，应该看一下，对，这里关上了。就是这个地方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？就是在这里也取过景，这里坐在这个上面吃那个豆奶，吃豆奶，夏天的时候。关上门。你看这边已经被挖空了啊，都被挖空了。然后这边是种个油菜，关着的就没法打开，可能是奶奶把它关上了。咱们就不打开了吧，不打开了啊，这里面反正是空的，都已经空了。那边给大家再去看一下，就之前黄奕跟姐姐玩那个捉迷藏啊，然后姐姐之前编手链就在这里编的。然后这边你看那边都已经没有墙了，那个是个水井。然后那边就是之前黄奕有躲过的地方，然后那一块也是的，当时就是在这边取的景，在这边取的景。然后这个地方是外婆家的夏天的时候，黄奕在这个地方给姐姐送桃子，爬在这个上面。然后呢，这边过去就是黄奕跟姐姐玩那个玩过家家，就在这里拍的。玩过家家就是在那一块拍的。现在，然后当时夏天嘛，还有很多的那个荷花荷叶，有很多荷花荷叶，现在都只剩下杆杆了啊！看，都只剩下杆杆了，这一块都没水了。就是我们这边冬天跟夏天的一个变化还是挺大的，只不过说，冬天呢可能不像北方那边一下就下雪了，我们这边的冬天就可能更加的萧瑟一点。这里的一些树枝都砍掉了，我记得我之前有拍过，就在这里，在这个树上面掉来掉去，笑死了。然后这棵老景儿，这个老井的这个杆子也换掉了，这个已经换掉了，就之前那个可能应该是坏掉了，感觉还是挺感慨的。就现在这地方一个人都没有，但是好像有挺多回忆在这里的。这个鸟窝其实是夏天那个时候搞的一个鸟窝，但是当时一直都没有拍，我昨天原本是想在网上买那个蛋，结果呢，我搞得太晚了，我忘记买了，然后今天就在我们镇上买的。今天可能要把博妈拍一下吧，博妈拍一下。
蒲公英的种子哎，飞走啦！我妈，我给她选了一件棕色的棉衣，因为之前博妈就穿那种格子的，也是棕色的嘛，她是那格子的，现在穿肯定太冷了啊，把这个穿上。哎呀，等一下把博妈拍完了之后呢，就可以去到那边拍了，就拍室内的地方。然后把头发弄一下啊。其实就是，基本上我发现，基本上就是过年的时候啊，放假的时候，可能会稍微热闹一点。平时的时候，真的像他们这种老人家的这种地方，就没什么人啊。其实真的是没什么人。像郭奶奶的话，他们家的那个小孩啥的，就是只有说过年那几天才回来，都是在外面工作嘛。因为一般公司都要吃完团年饭，要发那个什么年终奖了之后再回家嘛，对不对？再放假嘛，所以会相对来讲会比较晚一点点。不过也有一些公司会比较早，像我一个妹妹，他们好像还挺早的，可能每个公司都不一样吧。有些公司他还能够就是说提前请假，就是他让你允许批准嘛，但有一些他就不是很愿意，也不行。先随便绑一下吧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已经开了，哇塞，越开越大了啊！这个开个灯可能看得会更加清楚一点。我感觉它那个什么条条没有撕开，就是我忘记了，因为我不清楚，我到现在我都不知道这个还能撕开。但是它开的也还算挺好的，开的还算挺好的。如果说它这底下还有水啊，我如果还加一点水，它其实能够一直长。现在这个水都已经吸干了。今天拍完了啊！天哪，现在外面吹了好大的风，特别大的风。哎呀，我尽可能能够缠在身上我就缠在身上，动弹不得。我现在有点，但没关系，总比冷着强吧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6月的雨。以前我爸有一个，就是那个时候很小的时候嘛，就有一个那种小手机，步步高啊，那个时候经常就放这首歌《6月的雨》，经常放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6月的雨，为什么是6月的雨呢？为什么不是7月的、8月的、11月的雨呢？为什么是6月的雨啊？有点难关呢。以前还有什么歌啊？还有那个小乌龟，那个微笑百事达，那个小乌龟我都服了。那个时候觉得那首歌原创的歌好好听啊，现在觉得真的好难听啊！啦啦啦啦啦啦，那歌词也太通俗易懂了一点吧。就是什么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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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这首歌唱给一个人，歌声的语言什么，我都不会唱了。但是我感觉他的那个歌词真的有点太口语化了吧，也受不了。一场雨，还是觉得一场雨更好听一点。胡歌那个时候啊，《仙剑奇侠传》嘛，那个时候那个赵灵儿，哎呦喂，真的可好看了。大家以前有用过这样子的计算机吗？应该已经坏掉了。哎，这个没有电池了，我到时候上个电池看一下，看能不能用。关灯儿，这些都放这里，这些都放。那个他们说不叫咪咪，是卫咪呀。我看一下人家到底是写的什么。这个应该是卫咪。这个看着就很像咪咪啊！可小的时候就只叫它咪咪，没有叫它卫咪耶。就好像我们以前不是泡面嘛，就是那种袋装的泡面，应该叫方便面，对不对？就是很方便的面食。
然后我们小的时候都叫方便面，就是会叫成方面，也会叫成方便面，就是很少人会把它叫成方便面。我那天晒的这个萝卜干，我是服了，我切的太短了，知道吗？人家那个萝卜干它相当于是好长一条，哎呀，一整颗切的，我切的太小了，跟个迷你的一样，这么点大我是服了，这太小了啊！为什么这么切？就是做那种辣萝卜。好啦，今天就这个样子啦，拜拜。